我原本应该出生在一个经济富裕、幸福美满的家庭，可穿越你临危的出现，抢走了我们的一切，让我们陷入如此的境地。如果能回到过去，妈妈，我一定会阻止你落入他的圈套。咦，这是哪儿啊？我怎么变得这么小？思月，唐周这阵子天天晚归，昨晚甚至没有回家。你说他心里是不是没有这个家了呀？唐周，这不是爸爸的名字吗？我这是重生了，那我现在是在妈妈肚子里。完了，好像重生早了，我现在连话都说不了，怎么阻止爸爸妈妈离婚啊？宁宁啊，你也收敛点脾气吧。你们俩本来就没什么感情基础，结婚也只是他报答你的救命之恩。你喜欢他，就别老是跟他吵。他可是唐氏集团总裁，外面想哄他的女人多的是。我也不想跟他吵的呀，可每次想好好跟他说话，莫名其妙就吵起来了。这是什么？好你个唐周，怪不得每天对我爱答不理，那是外面有人了。好，既然你心里装着别人，那我们干脆离婚好了。怎么又要离婚？千万不能离，这可怎么办？不好，消息不能发，妈妈别冲动。谁在说话？我感觉刚才肚子被踹了一下。我妈肯定不知道这个视频是假的，这一切都是林薇那个穿越女的阴谋。她可千万别再像上辈子一样被林薇骗了。声音是从我肚子里传出来的，她还叫我妈妈，难道我怀孕了？上辈子妈妈就是因为这个视频跟爸爸离了婚，离婚后她被人骗财骗色，惨死街头。我唐念念好不容易重生，真的不想再看到她重蹈覆辙。什么？惨死街头？还说她是重生的，我上辈子还惨死，这到底是真的，还是我最近被气疯了出现的幻觉？上辈子妈妈看了就没再注意了，其实她马上会消失。又是重生，又是穿越，这听着也太离谱了吧？要不再看看，万一和这孩子说的一样，岂不是冤枉唐周了？视频还在呢，根本没消失，我还怕我自己冤枉他了。没了？难道这孩子他说的是真的？发视频的穿越女就是爸爸的秘书之一林薇，视频里的女人也是她。林薇，这个坏女人待会儿就会送应酬完的爸爸回家，还会故意在妈妈面前装得跟爸爸很亲密。林薇送他回来？不可能啊！唐周这2年每次应酬完都是让警特助送回家的，从不让女秘书近身。可刚才念念说的事已经应验了，这次会是真的吗？夫人，唐总今晚应酬喝了点酒，马上到家，麻烦您留意一下。我就说是警特助送的吧，我真是昏了头了，居然信了这种离谱的事儿。来了。真是林薇？难道那个孩子说的是真的？沈宁在那嘀咕什么呢？沈宁，雷秘书，今晚怎么是你送唐周回来？沈宁这个蠢货最受不了唐周身边有女人，我一会儿随便挑拨2句，他肯定会跟唐周闹。唐周今晚喝多了，身边又没个可信任人照顾，我实在不放心他一个人，这才送他回来。这个坏女人说谎，上辈子也是这样，她根本就没去什么酒局，爸爸是被她在家门口截胡送过来的。林薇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不过是仗着林唐2家有合作就缠着唐周而已，真把自己当回事。
算个什么？不好，妈妈难道看不出来林薇是在故意激怒她，让她在爸爸面前失态吗？念念说的对，不能中计，不就是装温柔吗？搞得跟谁不会一样。林秘书，真是辛苦你啊，大晚上还把唐周给送回来。你说他也真是的，结婚好几年了，不管忙到多晚，他非要回家，说是不放心我一个人，粘人的很呐。妈妈居然开窍了，这下不愁她跟爸爸的感情修复不好了。是吗？刚才那是沈宁说的话，他今天怎么转性了？唐周居然主动抱我了，以前不管我怎么闹着想让他关注我，他都不耐烦。果然，男人都喜欢温柔的女人。老公辛苦啦，是我不够好，你喝酒这么晚，喝了这么多酒才到家，我一会儿给你煮醒酒汤啊。妈妈做得好，坏女人都要被气疯了。沈宁怎么会是这个反应？她不应该是暴怒的指责唐周出轨，我趁机表现的体贴嘛。看来得继续离间他们两个。沈宁，唐周醉得这么厉害，我怕你一个人照顾不过来，要不我留下来给你搭把手？以前他在公司加班晚了，都是我照顾的，我有经验。我有经验，可闲着你。不用，我自己能洗。上辈子爸爸就因为妈妈每次都不信任他失望的，现在肯定还是因为这个。妈妈这时候该去表态的。雷秘书说笑了呢，这唐周都到家了，哪用得着一个外人来照顾呢？沈宁，你这话可就说的不对了。我跟唐周以前可是青梅竹马。雷秘书，你也说那是以前了，现在唐周是我老公，他只让我一个人照顾呢。还没看到过坏女人被气得说不出话过呢。他这是相信我的意思。行，那我就先走了。衣服还我。雷秘书，我送。你不准走！为什么我都对你这么好，你还这么对我，对我这么冷漠？我说了，我是在加班，加班你懂不懂？我不信！是不是外面有人了？是不是那个林薇？是那个林薇干的？你今天没生气？爸爸现在肯定很惊讶妈妈的变化。妈妈现在要做的就是把贤妻良母的人设立住，装得柔弱一点。爸爸最吃这套啦！一回生二回熟，装柔弱，我在行啊。对不起，今天早上是我语气不好。你工作这么辛苦，还喝了这么多酒，我心疼都来不及呢，哪有什么心思生气？他这是转性了，不过这样的他好像真的让人没法拒绝。脆弱的时候，总会有一双窗开在我。唐周现在好像有一点接纳我，那我跟他说我怀孕了，他应该会高兴的吧？唐周，你想要个孩子吗？不好，我妈不会想说怀孕的事吧？现在可不是好时机，说了肯定会被我爸当成是为了留住孩子，刚才才故意装温柔的。什么意思？没有，我就随便问问。我给你煮醒酒汤去。哎呀，吓死了，差点就说错话了，还好念念提醒的及时。他是想跟我有个孩子吗？我来喂你，小心烫。你醒了，我救了你，正好
看你需要血，咱俩的血型匹配，我就给你捐了点血，不碍事的。你先是舍身救了我一命，后又为我输血，想要什么报酬？钱还是资源？我什么都不想要啊。其实我就是看上你这张脸了，我想跟你结婚。反正唐家继承人迟早是要结婚的。这个沈凌在不知道我身份的情况下能舍身救我，心性应该不坏，跟他结婚也未尝不可。我同意，等你出院，我们就去领证。好。他以前总是乱闹，难道真是我的态度有问题？我以后是不是要更有耐心一些？嘿嘿，妈妈现在变得这么善解人意，爸爸应该已经对她有好感了吧？唉，要是没有林薇那个 bug 的存在就好了。按照上辈子的发展轨迹，林薇明天就会借口来送文件，实际是要让妈妈喝下下了药的茶，故意让爸爸误会她。也不知道妈妈明天能不能防得住。林薇，这辈子我可不会让你得逞。夫人，林小姐来了，说是给您赔礼道歉。来这么早？知道了，我马上下去。就是那壶茶里边下了药。王妈，去忙吧。沈宁，对不起，昨天是我说话太没分寸了。这是我朋友特地从国外带回来的养生花茶，我特意给你泡了一壶，你尝尝。只要沈宁喝下这杯茶，必定会控制不住自己去勾引唐周，到时候唐周只会觉得他下作，更厌恶他。当我不知道你的小心思，我才不会喝呢。不用了。唉，妈妈不应该急着拒绝的，否则一会儿坏女人肯定又要在爸爸面前添油加醋的告状。又嘴快了，要是冒念念，我可该怎么办呀？林秘书，你多虑了。杭州说过不能收下属送的礼物，我作为老板娘嘛，自然是要做表率的啦。你作为他的秘书，知道吧？沈凌这是在炫耀他的正式地位。喝了这杯茶，我看他还能得意多久。今天这茶，他不喝也得喝。机会来了。沈宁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在说什么？林薇，你大早上来我们家干什么？唐周，我是来给你送文件的，顺便给沈凌带点花茶赔不是。可沈凌好像不喜欢我，我也不知道我是哪里做的不好，让他不高兴了。林薇，你个死绿茶，就你会颠倒黑白。我说怎么唐周对我越来越冷淡，这中间你没少出力。你个坏了，怎么就拦不住我嘛？现在只有装绿茶才能让爸爸心疼。懂了。林秘书，你别误会，我真的没有生你的气。那你是说为什么不喝这杯茶吗？唐周，你说过的不能收下属送的礼物，我做错什么了吗？没有。林薇，文件送到了，还有事？我知道了，林秘书肯定是还在生我的气，生气。我昨天晚上没让他留下来照顾你。留下来照顾我？是啊，林秘书说他以前经常照顾你，特别有经验。我是不相信的，但是我怕这件事情传出去，就损林秘书的名声。沈凌怎么会突然之间变化这么大？真有人能一夜之间顿悟吗？不过林薇，是时候该敲打一下。林薇，我已经结婚了，你知道吧？废话，你们要是没结婚，我能在这儿干这种事儿吗？我当然知道。既然知道，就别再说那些容易让人误会的话。你心里很清楚，我们之间什么都没有。可我们从小一起长大的情分……爸爸果然给力，上辈子就林薇会说，最后把他们两个搅和散了。现在这个坏女人被堵得哑口无言，看着真是痛快。该死！沈宁什么时候学会这一套了？他以前不是只会没脑子硬怼的吗？对了，我记得爸爸以前学过茶艺，对茶的味道尤为灵敏。要是能让爸爸闻一下，他
肯定能发现不对劲。林薇，你不是想看我笑话吗？我倒要看看你做的事儿被唐周知道了，你还能不能笑得出来？老公，林秘书说的也是，你们这么多年的朋友了，喝个茶也没事的。再说了，这茶闻起来挺香的，要不尝尝？沈云以前防我跟防贼一样，今天怎么会主动让唐周喝我送的茶？别喝！这茶有问题。林薇肯定在里边加了什么东西，但两家还有合作，现在还不能撕破脸。唐周这样看着我，难道是发现茶里有问题了？林薇，茶很香，我替我老婆谢谢你。不过我要提醒你，于公我们是上下级关系，以后你再私自给老板家属送东西，你就回你们林氏去。唐周这是在替我出气吗？那于私呢？于私就更不用说了，我老婆有自己的交友圈，没有义务去迎合我的圈子。那我们从小青梅竹马，我们8岁那年不过相处了1个暑假，暑假结束我就去了国外，一直到跟沈宁结婚前才回来。你我算哪门子青梅竹马？原来青梅竹马是林薇一直自己自封的呀！上辈子我居然因为他跟唐周离婚了，真是蠢到家了。哼！他在笑，难道他早就发现茶有问题了？刚才是故意让我喝的。你是不是早就发现茶有问题？千万别说实话，李豪傻呆真人设，装无辜就好。念念说的对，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好感，不能再让它没了。啊？这茶有什么问题吗？看他这样子，应该不是装的。也是，他要是有心机的话，以前也不会那么没脑子的跟我吵。没事，走，去吃饭。林薇今天丢了这么大面子，肯定会使阴招，也不知道妈妈能不能应付过来。哼，林薇，我倒要看看，在我的攻势下，你还怎么能赢得唐周的心？夫人少爷，请早餐。唐周，你今天有事吗？怎么了？有什么安排？我想你能不能陪我出去逛一逛啊？晚上我们再去蔷薇餐厅吃饭。反正今天也没什么事，之前总是因为莫名其妙的事失约，这次就当是补偿了。好啊，正好下午没什么安排，陪你。锦轩，有什么事？唐总，王总那边突然临时加了个合作要谈，说会涉及到后续的核心项目，人家在公司等着了。您看，我知道了，我马上去公司。这次又失约了，沈宁还会跟之前一样吗？工作？你到底是去工作，还是去找别的女人？这个合作真的很重要，所有人都在等着我。我不管，你今天要是敢走，我跟你没完！唐周，对不起，我没关系，工作嘛最重要了。你赶快去工作吧，客户别让他久等了。我跟思玉逛其实也是一样的。他真的变了。这张卡你拿着，今天跟思玉逛街，你俩的消费我包了。乖乖，还有这效果，这波真是稳赚不亏啊！谢谢老公，太感谢你了，你放心好好工作啊。老妈这一波做的真不错，爸爸现在对她好感直线上升。不过林薇受了这么大的气，估计早在公司破坏妈妈名声了。好多人觉得她比妈妈更适合爸爸。装惨收买人心，林薇，我会让你知道什么叫做没有永远的朋友。等我逛完回来，也给你个惊喜。好，林薇，咱们公司见。我再怎么在唐周面前表现，也不如身边的人潜移默化的影响。先跟唐周那2个秘书搞好关系才对。
嘿嘿。这个煞神怎么来了？我怎么知道？这个男的上辈子因为没有在下班后主动跟爸爸去应酬，最后被林薇抢先。妈妈认定是他在故意撮合林薇和爸爸，当着所有人的面把他骂得狗血淋头。念念说的好像确实有点印象。那个姐姐之前因为下班要去相亲，所以提前换了衣服化了妆，结果被妈妈以为她是想勾引爸爸，把她狠狠羞辱了一番，最后还是爸爸亲自道了歉，赔了工伤费才留下来的。之前真是作孽，不过没关系，待会儿他们就是我的人了。哎，那个我今天下午去逛街，发现很多东西适合你们俩，那这些礼物都送给你们了，算是我和你们唐总的一点心意。那还有这个，Lisa，这个送给你。这是形容美容院的钻石卡，这家店好贵的，我只有在发完工资的时候才能去一次。谢谢老板娘，恰好有朋友投资了嘛，里面所有的美容项目你都可以使用，无限次的，无限次。谢谢老板娘，我将永远追随您和唐总。那这个送给你，大卫。这是那家母婴店的黑金卡。没错，唐总说了，你前段时间刚添了个女儿，这店里面孩子用的所有产品，给你唐总全包了。谢谢老板娘，老板娘大气。这以后嘛，就拜托你们都给唐总好好工作啦。沈宁，这钱不是你挣的，你还真不知道心疼。唐周天天在外面工作赚钱，你就知道逛街购物。拜托，李秘书，你能不能不要对别人的钱那么有占有欲啊？唐周可说了，他赚钱都是给我花的。李秘书，老板娘说的对，人家夫妻之间的事，你瞎掺和什么？就是，老板赚钱，老板娘花，天经地义。两个墙头草，就这点东西就给你们收买，果然是上不得台面的底层人。哼，我可不像某些人，只会花男人的钱。沈宁，你要是没事儿的话，就别在这儿打扰大家工作了。我还有工作要向唐总汇报呢。李秘书，你作为秘书，做好自己的本职工作是应该的，没必要拿出来炫耀吧？谁炫耀了？而且我在这里分发礼物是体恤员工，怎么能说是打扰呢？你们觉得被打扰了吗？好，没有，完全没有。你们。林薇脸都绿了，她肯定气得干疼。妈妈越淡定，她就越气。林秘书，你赶快去给唐总汇报工作吧，别耽误大家在这里收礼物啦。这个给你，看看。哪有男人不喜欢主动的女人？而且还是我这种顶美的。哼，等我上位，第一个弄死的就是你，沈宁。唐总，这是您刚才跟王总谈合作的细节，我已经帮您记下来了，您看看。放这儿吧。沈宁逛街时间差不多了吧？先把餐厅的位置定了。对了，你去定一下蔷薇餐厅今晚的位置，要靠窗的。我刚发了朋友圈说想念蔷薇餐厅的饭，唐周就说要定位置，肯定是因为他觉得早上说了过分的话，想跟我道歉。唐周，还真是跟念念说的一样，林薇又想勾引唐周。唐周，你念，你怎么来了？刚刚逛街的时候，我看到一条领带，那看看喜不喜欢？我跟沈宁的关系好不容易好转，林薇的举动，怕是不能把她再留在这儿。只要是你买的，我都喜欢。现在就给我系上吧。好。嘿嘿，这个甜蜜
简直要闪瞎我的眼！林薇怕是要被气哭了。心爱的男人当着他的面跟妻子卿卿我我，林薇果然心思不纯。妮妮，我跟林薇也算从小相识，算得上她半个哥哥。我瞧她现在羡慕我们的很，你这个做嫂嫂的，平日里多留意一些青年才俊。哥哥，嫂嫂，好呀，没问题。像林秘书这么优秀的人，应该个好的归宿才是。爸爸这简直就是金砖大将。林薇最想做的就是唐太太，结果爸爸居然让妈妈给他介绍对象，这不是往他心上扎刀子吗？我不需要。唐周居然当着沈凌的面这么对我，他明明刚才还让我订餐厅跟他一起吃饭的，难道？林薇，记得订餐厅的位置，我和你嫂子要去吃饭。太棒了！我要是林薇，我恨不得直接辞职回家去。今天他就算是面子里子丢完了。你怎么突然想着让我给他介绍对象？怎么，给他介绍对象你不高兴？哪有？宇哥，唐昭，你护着我，我真的很开心。走，我们吃饭去，我早就订好位置了，就是咱俩当时领完证第一次去餐厅坐那个靠窗的位置。有个老婆，感觉好像还不错。唉，要是能一直这样发展下去该多好！不过按照上辈子的发展剧情，接下来林薇就该故意制造负面新闻抹黑妈妈了。哼，负面新闻，林薇，我倒要看看你能从我这个三好学生身上挖到什么黑料。进。有事？唐总，我想跟您说件事儿，但是我又怕你误会沈宁，觉得我背后说她坏话。说。您看，沈宁上热搜了，她高中时霸凌同学，我也不想相信她是这种人。可是咱们公司最近正在推进一个公益助学项目，合作方最看重的就是企业负责人的家属的形象。沈宁不是这种人。这才几天，唐周居然这么相信他了，这样下去，我什么时候才能上位？我也不想相信他是这种人啊。可是你说，在这个节骨眼上出这种事儿，我主要是担心对咱公司有不好的影响。我记得林薇家里有亲戚是做娱乐产业，她最近搞这么多事，中间会不会有什么猫腻？我知道了，你先出去吧，这事我会处理。是，唐总。立刻去查沈宁高中时所谓的霸凌的事。沈宁，我早就把当年你被霸凌后签的调解书改成你承认霸凌的道歉声明，连那几个当事人的记忆都被改了。这次我看你怎么翻身。伯父伯母他们绝对不会接受一个霸凌者当儿媳。你和唐周这次的婚是离定了。唐总，我问了当年跟夫人同一届的学生和班主任、校长等人，他们都说这件事是真的。当时的监控视频我也调来了，您看看。怎么会这样？他不应该是这种人。不行，我得找他问清楚。难道真的是他做的？连挥杆的弧度都一模一样。霸凌者舍身救人，沈宁，到底哪个才是真正的？沈宁，
唐周，你回来了。这个申宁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爸爸现在肯定是看到网上那些传闻了，不然爸爸不会是这个态度。你什么意思？你不信任我？你疯了！现在网上的舆论，爸爸肯定看到了。凭我2辈子对林薇的了解，他肯定会用尽一切手段让爸爸相信他放出的这些料，就等爸爸去查，而不知情的爸爸就会被他蒙蔽。那岂不是说杭州对我的好感也会一起消失吗？那我这么久的努力不就都白费了吗？不过上有政策，下有对策。这个时候，妈妈只需要扮演一个因为丈夫不信任而感到委屈、气愤的妻子就好了。林薇，全世界的好男人是都没了吗？你非要薅唐周一个有家室的？这次我就让你尝尝搬起石头砸自己脚的滋味。你现在冷静了吗？网上的那些你都看到了？是，都看到了。你看到了，为什么不自己过来问我？你连问都不问就给我定罪，把我当成什么了？我是当事人，同样也是你的妻子。你宁愿相信他们那些鬼话，正上那所谓的证据，也不肯相信我是吗？我若是不信任你，就不会特意让景轩去查。视频中的人的确是你。你看到的就一定是真的吗？好，那我也给你看看我的证据。这是什么？因为我的不当举措，才导致沈宁还手。特此希望沈宁同学能签下这份调解书。就是他抢走我妈给我留下的项链，还把我一把推下楼梯。我是逼得没办法才还手的。还有这个是我们双方的调解书，根本就不是什么道歉声明，上面写的清清楚楚，双方互有过错，根本就不是什么校园霸凌。怎么会这样？我记得妈妈额头上好像有一道很浅的疤痕，这可是个绝佳的激起爸爸愧疚心的东西。这是当年他们把我推下楼梯磕到的疤。结婚3年，你从来没有问过我这个伤疤是怎么来的，你也从来没有去了解过我的过去，更没有真正的信任过我。对不起，可是我又让景轩去查了，他问了你的班主任，甚至同校的学生，他们都……难道他们说的都是真的吗？当年事情闹得这么大，这么多人都知道，难道只有他们知道吗？就是要这样，让爸爸继续愧疚，只有他愧疚了，他才会主动再去查。像爸爸这样的人，他自己查出来的疑点，比妈妈多说100句都好使。如果能把疑点往林薇身上引就好了。其实，虽然我不怎么去公司，但是我知道唐氏最近在重点推进那个公益助学的项目。是。你觉得在这个节点上突然爆出这样的黑料，不奇怪吗？什么意思？策划这件事的人一石三鸟，不仅抹黑了我，还离间了我们夫妻之间的感情，更不利于公司集团的形象。你觉得会是谁呢？林薇的反应不对，如果是他做，他除了想要离间我和沈宁，还会想做什么？让林家取代唐家。景轩，立刻扩大调查范围，把沈宁高中同班同年级的学生都排查一遍。是。另外，追查网上爆料账号的 IP 地址，查清楚这个账号和林薇有没有任何关联。明白，我现在就去办。爸爸现在的态度松了，他开始怀疑林薇了。妈妈这时候越委屈，爸爸越觉得妈妈是清白的。其实当年的事我忘得已经差不多了，但是我也不知道怎么会被人突然拿出来做文章，还闹得人尽皆知。我发誓，我绝对没有霸凌任何人。要是我有半句假话，我就……别乱说这种话，还拿捏不了你呢。沈宁演技没有这么好，她说的应该是真的。这件事我会彻底查清楚，如果真的冤枉了你，我一定好好给你道歉，给你一个交代。我相信你。
霸凌者不配当唐太太。这种人就该滚出豪门。沈宁，你现在被全网唾骂，我看你还怎么坐稳唐太太的位置。行长，我求求你，不要我，不要！微微，我现在才看清楚他的真面目，知道你才是真正对我好的人。我们结婚吧。好，杭州，我会让你知道，我才是最配得上你的。沈宁，你的好日子到头了。景轩，唐总，我按照您的要求扩大了调查范围，联系了几十个夫人当年的同校学生，其中一大半人都说当年夫人是被推下楼梯的，正当防卫。不过什么？剩下的人和上次几人说的一样，但当我问到一些细节的时候，他们几次都前后对不上，还是突然意识到自己说的不对劲，总感觉像是在硬背一些东西一样。唉，幸亏那个坏女人能量有限，也没有想到爸爸会调查所有人，这才没有将所有人的记忆都抹去。我知道了。我记得爸爸好像有一个叫裴玉的发小，在超自然管理局，他们有各种能够探测超出自然范围东西的仪器，要是能让他查到林薇有这种能力就好了。超自然管理局居然真的有这种地方，不过也是穿越和重生都能有这种地方也不奇怪。杭州，你觉不觉得有点吓人啊？就是说那些人的记忆都被抹去了，也就是说那个人和我们有不一样的能力。沈宁说的也是我所想，不过真有这么离谱的事？难道说那个人想借助我来打击整个唐氏集团？林家这2年确实有些不安分。景轩，查到爆料账号是谁了吗？跟林薇有没有关系？唐总，你猜的没错，IP 主人和唐小姐还是有些关系的。爆料账号的 IP 地址和林小姐堂弟开的娱乐公司 IP 完全一致。继续说。可我刚要顺着这条线深挖的时候，那个 IP 就突然消失了，像是被人刻意抹去了痕迹，怎么都查不到后续，太诡异了。林薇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爸爸这时候已经怀疑坏女人的身份了，妈妈应该趁热打铁，让爸爸更加怀疑她的。还好我早有准备。对了，其实我一直有件事儿觉得很诡异，但没跟你说。那，你看，这视频怎么会突然消失？没错，是不是很诡异啊？我第一眼看这个视频的时候，就觉得这个女人跟林秘书有点像，但后来我又想，你每次用的时候都不带女秘书的，应该是我误会你了。我原本以为沈宁会直接不信任，没想到她居然……沈宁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之前我那么的不信任她，她一定委屈死了。宁宁，对不起，我不该没查清楚就怀疑你，我错了。没关系的，我就是怕你以后再也不相信我了。林薇身上的疑点太多，查不了的 IP 地址，诡异消失的视频，前后矛盾的证词，这绝不是巧合。裴玉，有件事想找你帮忙。哟，唐大总裁怎么想起给我打电话了？说吧，什么事儿？我怀疑一个人，他的行为很反常，甚至可以说有些超乎常理。你是超自然管理局的，应该有法子知道他是不是普通人。超出常理，我去找你，咱们面谈。好。你说的人是谁啊？沈明这女人怎么也在？听说她脾气差，爱找事儿，唐周怎么会好这一口？唐周，咱们2个说的事需要保密，你要不让你老婆先回避一下？把我支走，还怎么让他们确定林薇不是普通人呢？得想办法留下来。我不嘛，我是当事人，我得留下来听着，说不定我能想起什么细节呢。沈宁是我的妻子，也是这些事的当事人，可以信任。你说的人是谁啊？林薇。谁？林薇？她从小跟咱们一起长大，挺正常的呀，没做出什么超出常理的事吧？我也觉得难以置信。
但事实就摆在这里。你说什么事？之前沈宁突然收到一条林薇和我的暧昧视频，但她凭空消失了。我发誓那一定不是我，还有她确实不对劲。我回去马上上报调查，一旦有结果，第一时间告诉你。谢了。你跟唐周结婚的时候，我没来得及来，没想到第一次见面是因为这种事。之前听说你性子冲，现在看跟传言完全不一样。以前是我不懂事，总爱闹脾气，不过现在经历了那么多事，我才明白夫妻之间信任最重要。他确实和以前不一样，你们夫妻感情好就行。那我就先走了。刚才说的是你上点心，我知道你喜欢林薇，但放心吧，干我们这行是绝对不会把私人情绪带到工作中。行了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带走。好了，吃饱了，我们是不是该做一点有助于消化的运动？发发星星，不过只靠超自然管理局，速度肯定慢。他们探测也得临危暴露出来才行。要是爸爸能设一个局，故意激他就好了。设局有了。唐周，我无父无母，只有你一个亲人了。怎么了？怎么突然说起来这个？如果真的是林薇做的局，在背后操纵，我好害怕着了他的道，然后你抛弃我。别多想，只要不是你做的，我绝不会做出那样的事。那我们要不要做点什么？怕时间久了有什么变故？明天晚上公司会举办公益晚宴，林薇也会去，到时候我试探一下她，顺便公布霸凌事件的真实情况。真的吗？那我可以去吗？你是唐家少夫人，当然可以。林薇现在还不知道，爸爸已经察觉到她了。到时候宴会上，妈妈就会被她和她闺蜜联合打压挖苦。希望妈妈一定不要上当啊！经历了这么多，我怎么可能还会那么天真？林薇，明天一切都该真相大白了。你们看这两天新闻了没有？沈宁居然高中时候霸凌同学。怎么没看到？不过小周这孩子是我看着长大的，他娶的媳妇儿不应该是这种品性啊！这今晚还是唐氏的公益助学晚宴呢，老板娘竟然是校园霸凌者，也不知道唐周今晚会不会带她来。行了，别说了。唐周，我第一次参加这种宴会，有点紧张，要不你先去应酬，不用管我，我自己逛逛就好了。有事直接喊我。哎，网上说沈宁霸凌的事儿是真的假的？我也不想相信是真的，但唐周他调查完之后确实挺生气的。真是太过分了！你跟唐周才是青梅竹马，要不是被他横插一脚，你跟唐周早就在一起了。哎，别说啊，这话被别人听到了，对他俩影响不好。他凭什么占唐太太位置啊？真丢唐周的脸！唐周什么眼神啊？找这种人当老婆？算了算了，都是过去的事儿了。现在啊，我只希望他能够把脾气改好一点，少给唐周添麻烦就是了。你呀，就是太善良了，才会被这种女人欺负。你能压这口气，我可咽不下去。蠢货！哎，文雪，别去！林薇会是那个背后的人？你就是沈宁吧？是我，你有事吗？这个女人叫文雪，是林薇那个坏女人的朋友。她也是个蠢货，被林薇卖了，还帮她数钱呢。就是你霸凌高中同学，知道今天这是什么场合吗？公益助学，你怎么有脸来的？这女人故意找茬的，没林薇那么难对付，只需要保持冷静就好了。像他们这种人，妈妈表现得越冷静，她越生气。
你是在网上看到的吧？别被营销号给误导了。我看你是怕了吧？唐周什么眼神啊？放着微微那么好的女孩子不要，要你这种道德败坏的烂货！这位小姐，我不认识你，请你说话注意自己的言辞。沈凌对面的是谁呀？没见过，生面孔，应该不是什么大家族的孩子。那他还敢这么对沈凌说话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刚刚看见他跟林家小姐一起进来的。哦，原来是小跟班呐。唐周，有句话我不知该不该说。你若是不想说，我不强求。唐周怎么对我这个态度？难道他知道我干的事儿了？不应该呀！难道是要跟我避嫌？本来我也不想在这种场合说这种事儿的，但我实在为你感到不值。沈凌霸凌的事儿，一开始我也不信的。所以后来我特意派我表弟去查，没想到不仅查到他霸凌，他还欺负过文雪。果然是冲着沈凌来的，编的还挺像。要不是已经查到真相，今天说不定真信了他的鬼话。真的，竟然还有这种事！杭州应该是信了我的话，就算不信，也该更加厌恶沈凌。我也不想相信的，可我表弟查得很清楚。你说沈凌这种不顾大局的性子，以后不会对公司造成什么不好的影响吧？你给我说这些是什么意思？想让我跟沈凌离婚？废话，要不然我跟你说这些干嘛？没有，我们认识这么久了，我实在不忍心看你蒙在鼓里，我没有别的意思的。林薇的话听着句句为我着想，实则句句抹黑沈凌，说他没问题，怎么可能？你还敢狡辩？我今天就替微微教育你。好机会，他是林薇带来的人，他做的事就代表林薇想让他做的。哎呦，嘴儿是蒙了，有点疼啊！我还没碰到你呢。咪咪，你怎么样？我没打他，我真没打他。可是唐周不信的话，我该怎么办啊？微微会救我吗？真是个蠢货，这点事儿都办不好。他是我带来的，不能让大家觉得是我让他这么对沈凌的。文雪，你怎么打了沈凌啊？是不是你们之间有什么误会？蠢货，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，知道怎么说话对我们有利吧？妈妈，这个时候应该只表达委屈，不辩解，说的越少，大家越觉得妈妈是被欺负的那一方。雷秘书，难道你的意思是我有错在先了？沈凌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也不知道怎么的，我刚才只是想跟他解释一下，他在网上看到那些传言都是误会，然后他突然就动手打我了。我没有打他，我手还没碰到他呢，他自己就倒地了。哦，那可能是我不小心摔倒的。杭州，不要为了我影响今天的宴会。我真没有。你叫文雪是吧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我们俩根本就不熟悉，为什么你会突然针对我呀？难不成是有人偷偷跟你说了些什么？沈凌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文雪是我带来的人，你的意思是这是我挑唆的了？那林薇，你来说说，你带来的所谓的朋友，为什么唯独只针对我老婆？真的不是我有这么蠢吗？他是我带来的人，我要是教唆他这么做的话，那大家不都知道了？林家这姑娘说的有道理啊，谁知道她是不是故意的反其道而行之，也说不准。你们都怪文雪这个蠢货，我好好的计划被她毁了。林薇，你刚才跟我说沈凌高中时欺负过文雪，文雪现在就对她动手，这未免也太巧了。沈凌欺负过我？就是你之前跟我说的，你之前在你姥姥家住的时候所就读的那所学校。哎呀，就是一些很小的小事儿，你可能都忘了，我是把你当好朋友才一直记得的。微微这是在帮我吧？
我今天先动手，是因为沈宁先欺负我的。算你识相，可是我真没想到你竟然会突然动手。各位，网上的传言本就是捕风捉影，大家要是不相信的话，去找当年的校友一一查问就便知了。沈宁，我也相信你不是那种人。我以为刚才的意思不是说就是沈宁做的吗？可他现在又这么说，难道他在说谎？刚才那个文雪说的明显是假的嘛，这林姑娘也是，真以为我们连这点小伎俩都看不出来吗？那姑娘说不定真是林薇挑拨的。当年谁不知道林薇喜欢唐周啊？结果最后被一个孤女拿下了，心中没怨，我才不信。微微算计我。大家稍安勿躁，关于沈宁霸凌的事，我这里有完整的调查材料。这是当年的调解书，明确写着双方互有过错，是沈宁被抢遗物后正当防卫。怎么会？我明明已经把这些东西改了，他们怎么还会有？这是60多个校友的证词，可以说明沈宁的清白。我不信，我不信，我花了那么大代价。而且，沈宁当年在不知道我身份的情况下，舍身救了我一命，过后还为我输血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我说他们俩当年怎么那么快就结婚了？我相信，一个能在危难中挺身而出的人，绝不会做出霸凌这种事。就是啊，我说今晚唐周怎么会带沈宁过来，原来是还有后手呢。如果还有人怀疑，随时可以查证，证据都可以公开。但若是有人故意抹黑，我唐氏集团法务部做好了准备。唐周是知道这事儿是我做的了吗？可是他没有对我做什么，是不是说明他对我还念旧情？唐周的意思是，这事儿是林家那丫头干的？8九不离10，这丫头表面看那么单纯，心眼怎么那么黑啊？文雪这个没用的东西，还有沈宁这个贱人，今天让我颜面扫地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他。上次的花茶是因为唐周懂茶艺才被发现，这次这里这么多酒水饮料，我就不信他还能察觉。沈宁，这次我一定要让你身败名裂，再也抬不起头。唐周，接下来该怎么办？他会不会还有什么手段？放心，裴玉待会儿会过去，我们不用动手，只用看着就行。林大小姐今天这出戏唱的可真精彩。裴玉怎么来了？他不是从来不参加这些宴会的吗？我记得他是超自然管理局的，难道发现我不一样了？裴玉，这都是一场误会，我已经知道是我误会沈宁了。误会？文雪去找沈宁后突然动手，难道不是你指使的吗？或者说你误导了她？裴玉，你少在这平白无故污蔑人！我什么时候做过这些事情？因为唐周已经跟沈宁结婚了，你是林家大小姐，什么样的青年才俊找不到，非要上赶着当第三者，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，你不觉得丢人吗？你懂什么？这一切原本就是我的，明明是沈宁半路进来抢走了唐周，唐周原本就应该是我的丈夫。那我呢？你从来没有看过我吗？裴玉，我问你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做邻居做了28年，你不站在我这边是不是？正因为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我才更看不起你现在的样子。你以为当年你给唐周下药的时候，没有人知道吗？这件事我明明做得很隐蔽的，裴玉怎么会知道？他知道的太多了，要是能永远闭嘴就好了。林薇她，我刚才肯定没有看错，她到底是什么时候变的？不行，这里人太多，而且裴玉常年不露面，今天突然来这儿，还跟我说了这些话，太奇怪了，会不会有诈？你怎么了？林薇，你变了。难道他刚才看到我使用能量了？我变什么了？你说清楚。现在还没有证据，不能直接摊牌。没什么，就是觉得以前的你比现在可爱多了。这是什么？林薇，我裴玉以后一定娶你。
我以后可是要嫁给唐周的。人都是会变的。这个女人要走了，不能让她走。哎呀，妈妈怎么又变笨了？她现在要是直接去的话，岂不是直接就让爸爸怀疑她的小心机了？唐周，我看林薇好像真的要走了，要不我过去刺激她2句，看她会不会露出什么破绽。小心点。沈宁，我300万的裙子，你干什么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小心崴到脚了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不是故意的，谁信呢？你对我有怨直说就好了嘛，干嘛要搞这些小手段？林秘书，你干了这么多龌龊事，这一点意外就受不了了。你应该能感受到吧？唐周的心里根本就没有你，你用的那些手段只会让人恶心。你现在跟我说这些是在炫耀吗？林薇今天耐性还挺好的，看来得下一剂猛药。对了，你手里那些旁门左道的本事，用了害人，只会招人反噬。他什么意思？他知道我是怎么做的事儿了，不能让他再说下去了。你闭嘴！他的心理防线快坚持不住了。对了，忘了告诉你，我怀孕了，很快我们3个就是一家3口了，而你只是那个上蹿下跳的跳梁小丑罢了。怀孕了？沈宁居然怀孕了？凭什么？凭什么？沈宁，我要你付出代价！坏女人好可怕，不过还好，裴叔叔已经准备好了，他不会让我妈有事的。裴玉，我的命可就交给你了。为了林薇能早点被带走，赌一把，继续装吧。你想干什么？没事吧？林薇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没干什么，我刚只是太生气了，没控制好情绪。那你刚才身上的异能量波动怎么解释？什么异能量？我听不懂。你知道我是做什么的？我的仪器是不会说谎。我就说今天怎么这么不对劲儿，原来是合伙给我下套，就算暴露，我也要拉沈宁下水。杭州，你是不是被误导了？误导？没有什么误导。是不是有人利用你的信任，设计好这一切，让你彻底厌恶我？死绿茶！唐周，你知道我所做这一切的，根本就不像他说的那个样子。爸爸这时候肯定还相信妈妈的，只要他继续装柔弱，别被林薇带偏了就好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到现在还在狡辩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裴玉，带他走吧。唐周怎么会这么信任沈宁？为什么？难道他和我一样都是穿越的，所以他可以预知到一切？都是沈宁搞的鬼，是他不对劲儿，你们都被他骗了。不好，难道他发现妈妈也有别的能力？人真的能一夜之间就改变吗？这些事情一件件似乎表面上是我在推动，可一切的一切好像都在他的计划之中。刚才我确实还感觉到另一股微弱的能量波动。林薇不是普通人，那沈宁呢？妮妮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沈宁，是你毁了我，你也别想好过。我就是被抓也要把你拖下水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是在怀疑我吗？亲娘哎，这个时候我妈要是慌了，我们就完了。一开始林薇送的花茶是你主动倒给我的，以前你从不会让我碰别人送的东西。还有呢？后来提议设局，也是你说怕被林薇算计，我才制定了晚宴的计划。唐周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觉得林薇是冤枉的？所以你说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阴谋？我为了陷害林薇，你的青梅竹马。不好，妈妈怎么怀疑起爸爸了？她什么都不知道，林薇要的就是他们2个互相猜忌。我当然知道这是林薇故意挑拨的，可我就是想知道唐周是不是真的不相信我。我不想怀疑你，可是这些事看似是我在推动，实则好像每一步都是按照你的意思在走。你果然在怀疑我，
哼，沈宁，看起来唐周也没多爱你，我随便2句话就让他怀疑你。大家都听到了吧？唐周都这么说了，沈宁根本就不是表面上看起来的这么无辜。裴玉，你说我有问题，那沈宁呢？你敢不敢让他也测一测？完了完了，我是重生的，如果测试我会不会有能量反应？唐周，你也想让我测吗？事到如今，只能赌一把，真测出来，大不了就说我怀孕了，反正这事是真的。我测。你确定？我确定。看吧，我就说沈宁有问题，他这里也有能量波动。沈宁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唉，看来我的身份还是瞒不住了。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个仪器到我肚子这的时候就亮了一下，会不会是因为我怀孕的原因呢？怀孕？你真的怀孕了？刚才一着急，竟然没察觉出来他说的话有问题。我一直在给他下药，他怎么可能怀孕？沈宁，你说你怀孕你就怀了，谁知道是真是假？我是医生，我可以帮忙看看。燕姐，拜托了。麻烦你了。怎么样，燕姐，是不是没怀？恭喜啊，小周，你要当父亲啦！什么？真的怀了？林秘书，你这么笃定，难道说是因为你做了什么事情？你胡说什么？我能做啥？你做了什么事情，你心里自己最清楚。早知道这样，一开始就该把沈宁弄死的，哪还会有这些事儿？好不容易逮到他的把柄了，不能让他逃过。沈宁，你说你身上有异能量波动是因为怀孕，你是来搞笑的吗？一测检测出异能量波动确实是事实，但不能直接断定沈宁就有问题。裴玉，同样都是异能量波动，他就不能确定有问题，到我这儿就要被带走？你们俩是一伙的吧？因为孕期女性的能量场本就不稳定，被你的异能量冲击后出现波动，也符合逻辑。符合逻辑？那你要怎么解释他一步一步引导唐周设局？你们别骗自己了。那是我被你坑害太多次，我不想再被你算计。你拼命往我身上泼脏水，不过就是想掩藏自己身上异能量的事实吧？我没有。裴玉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你最了解我是什么样的人，对吧？正因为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我才知道什么样才是对你好。那是你认为的对我好，你有问过我的想法吗？今天你要是不带走沈宁，也休想带走我。林薇，对不住了，我只能按照超自然管理局的规定，强制带你回去调查。放开！沈宁，你给我等着！妮妮，我们有孩子了。对不起，我不应该怀疑你的。没事儿，我知道你也只是想确定一下吧。啊，林薇终于被带走了。超自然管理局的审讯期有2个月，这段时间妈妈可以放心和爸爸培养感情了。要是能一直这样下去就好了，杭州这辈子肯定能重新爱上我。唉，妈妈高兴的还是有点早了。林薇没那么蠢，她肯定会被放出来的。现在念念的存在已经告诉杭州了，没什么能束缚我的。林薇，等你出来了，你想玩我就陪你玩。我们去剪彩吧，一会儿就回家。嗯。妮妮，你刚才是不是没有吃饱？想吃什么，我再去给你做。哪有这么麻烦？再说了，这么晚了，少吃点也行啊。你现在是有小宝宝的人了，一个人吃饭，2个人吸收。你先回房间洗漱，我做好了叫你。好。
琳琳，你快尝尝，这虽然是我第一次做饭，但我刚才尝了一下，觉得味道还行。我们唐总什么时候学会下厨了呀？之前可是连烧水都会忘记关火的男人。这不是了却了一桩心事吗？还有什么？我们现在有小宝宝了，我肯定要更上心一些的。爸妈他们知道以后高兴坏了。你爸妈知道了？燕姐跟我妈关系比较好，估计给你把完脉后就给她说了。那你爸妈说什么了？他们说呀，你是咱们家的大功臣，还让人送来了一张卡。卡？黑卡，还是全球限量50双的那种。谢谢老公。就知道你会喜欢，小财迷。不过话说，为什么突然给我做鱼汤面啊？我可是查了食谱，宝宝现在最需要补充的是 DHA， 鳕鱼最合适，快尝尝。唐周，谢谢你啊！之前我总闹脾气，没能跟你好好过日子。该说谢谢的是我，谢谢你愿意原谅我以前总是忙着工作，忽略了你的感受。妈妈现在都会主动对爸爸好了，那我是不是很快就没有用了？唐周，你觉得以后咱俩的女儿取名叫念念如何？好名字，以后她的名字就叫唐念琳。没想到重活一世还能听到爸爸叫我的名字。你快尝尝，要是不合胃口，我再去做。好吃，真的比外面的餐厅做的还要香。你喜欢就好，我以后天天给你做。爸爸妈妈好甜，以后天天有好吃的啦。裴玉，怎么这个时候打电话？唐周，林薇这边情况不太妙。怎么了？我们把林薇带回来后，所有的仪器都用了个遍，仪器居然没有任何反应。怎么会？我们这儿的审讯期是2个月，到时候如果检测不出来，我们就只能放人了。我知道了，裴玉，谢谢你。今天我跟你去一趟公司，昨天刚买了2瓶香水，拿1瓶送给 Lisa。你跟 Lisa 这2个月关系突飞猛进啊！你是不知道，她跟我说了好多事呢，包括之前林薇在的时候，天天压榨她跟单位的事情。唐周，林薇昨天晚上已经被林家人接走了，你跟沈宁注意一点。琳琳，林薇出来了。你放心，我已经让景轩写好了辞退声明，不会让他留在唐氏。没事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嘛。我倒要看他到底能掀起什么风浪。沈宁，要不是我拼了20年阳寿才隐藏了我的能量，这次怕是真要栽在你手里。你毁了我的一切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，不把你弄死，难消我心头之恨。老板娘，唐总，早啊！宁宁，你这状态一看就是被唐总照顾的妥妥帖帖的。来，这个送给你们，这段时间大家都辛苦了，谢谢老板娘。谢老板娘。你们先聊着，我先去处理工作。沈宁，沈宁，你天天黏着唐周，就连公司都要跟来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你是唐家少夫人。林薇，你已经被辞退了，收拾东西走吧。辞退？唐周，我告诉你，不是你辞退我，而是我自己不干了。林薇又在搞什么鬼啊？唐总，我要回归林氏了，以后我们就是合作伙伴关系了，说不定还要仰仗唐总多多关照呢。你看看你干的好事，为了一个唐周，把事情闹得人尽皆知，让林家在上流社会丢尽了脸。爸爸，对不起。唐周再好，
也是别人家的丈夫。你身为林家大小姐，什么样的男人找不到？至于做成这个样子吗？可是那一切原本就是我的。现在说这些没用，我问你，想不想把唐州抢回来？可我们已经闹成这个样子，我没有办法再回唐氏了。谁说让你回唐氏了？你是我林松的女儿，本就该在林氏历练。那哥哥怎么办？你哥哥不知怎么了，突然沉迷于女色，我是打也打了，骂也骂了，可他就是不听。你们当然不知道为什么，那天竺伞可是好东西，哥哥要不是废了，林松，你能想得起我吗？爸爸，我该怎么做？林氏和唐氏正在竞争北城帝豪集团的承运项目，这个项目不是2个月前就传出来了，怎么现在还在竞标？这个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如果林氏能拿下，就能成为南城的龙头，彻底把唐氏踩在脚下。到时候你还怕得不到唐州？至于那个沈宁，你就是神不知鬼不觉的把他处理掉，也没人敢说什么。那我该怎么做才能拿下项目呢？唐氏的实力可不弱。项目核心图纸在唐州电脑里，至于用什么办法拿到，你自己看着办。好的，爸爸，我一定拿到图纸，拿下项目。唐州、沈宁，承运项目，我们林家志在必得。各位，要不今天中午我请大家吃饭吧？听说公司楼下开了家新的私房菜馆，这段时间大家辛苦了。好啊，都听你的，刚好趁这个机会让大家也沾沾我们家念念的喜气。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娘。林薇，你的算盘我早就猜到了，还不谢谢我给你创造的机会？唉，我这可怜的爸爸妈妈还不知道呢，林薇马上就要出来了。这么快？这段时间过得这么开心，都快把这个麻烦精给忘了。他肯定会去偷爸爸公司的图纸，要是被他拿下了这个项目，那爸爸的公司就完了。图纸，既然你想玩，我就陪你玩到底。做戏就要做全套，设置隐藏备份，看起来会更加逼真一点吧。搞定。林薇，想想图纸，我倒要看看你拿一张假图纸被拆穿要怎么收场。找到了，沈宁、唐州，你们等着吧。这次我一定要让你们身败名裂。喂，爸，唐州的图纸我已经成功拷贝下来了。好，不愧是我林松的女儿。爸，那我什么时候？明天你就来公司报道，先跟着项目组历练，这次一定要拿下承运项目。放心吧，包在我身上。唐州，迟早有一天，你是我的，整个唐氏都是我的。微微，爸爸，这么悠闲，看来你对项目把握很大呀，能确保万无一失吗？这有什么难的？不过这原版图纸好像有点问题，像是没有完成的样子。那……不过您放心，昨天拿到之后我就已经找人改过了，保证比唐氏的原版更加优秀。好，有信心就好。你只要能拿下皇室项目林氏的副总裁之位，爸帮你在董事会争取，到时候你就是林氏真正的核心人物。爸爸，如果我没有梦到上一世的事情，恐怕就真信了你的话。爸，我想进林氏帮您，哪怕就是管个小部门也行。微微呀，你现在是唐太太，好好过你的富贵生活就好。林氏的事儿，有你哥哥和我，你不用操心。
可是我……放心，人家的基金你随便花，不会委屈你的。上一世因为哥哥在，我始终得不到林氏的实权，只能靠着基金过活。这一世，林氏一定会是我的。谢谢爸，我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哼，副总裁算什么？我要的是整个林氏，所有最好的东西都该是我的。好，你好好准备，1周后就是成运项目的竞标会，成败在此一举。怎么样？最终版图纸优化好了吗？差不多了，唐总。关键的结构部分我们又优化了3遍，比初始方案添加了很多细节。我们还做了3个备选方案，以防竞标时出现意外。辛苦你们了，再加把劲，等竞标会结束，给你们放长假。大家停一停，停一停！我给大家做午饭，犒劳一下你们啦！有你最爱的烧肉，还有你最爱的清炒时蔬，还给你炖了鸽子汤，让你补补身体。你先喝，怀着孕别累着。快吃吧。宁宁，你做的饭真的绝了，比很多饭店做的都好吃。妈妈最厉害了。对了，你们那个设计图纸怎么样了？我们完善了很多细节，这次竞标应该没有什么问题。坏女人找的那个人是个伪大佬。他们虽然修改了图纸，但那个人也只不过是个会有 AI 软件唬人的冒牌货。他们这次竞标肯定要出场了。林薇，你以为你赢了？那个版本你越改只会越错。林小姐，我见过你。3年前我去蒂凡斯大学访问，见过你上台演讲。没想到威廉先生还记得我，真是我的荣幸。这个威廉不会对我有意思吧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这次竞标的胜算又大了几分。来，快坐。时间快到了，唐氏集团的人怎么还没来？王妃最讨厌不守时的合作伙伴了，难道说他们不准备参加了？来不了最好，不过现在还没摸清这个威廉的心意，还是不能表现得太明显。威廉先生，唐氏不是这种不守分寸的公司，或许是路上遇到了什么状况，要不我们再等会儿。看在林小姐你的面子上，我就再给他们5分钟时间。最后1分钟了，看来这次竞标对唐氏集团来说根本不算什么。既然如此的话，我就自作主取消他们的竞标资格。等等，威廉先生，实在抱歉。黄先生，这可不是你的做事风格。路上遇到突发交通事故，好在没有迟到，还请您给唐氏一个展示的机会。威廉先生，其实我们早就出发了，但是路上还是出现了意外，请您谅解，给您添麻烦了。既然没有迟到，那就先坐吧。唐先生，林小姐先到的，让她先介绍，没什么问题。自然是没有问题。这居然是唐氏的初始版图纸，只是被做了些表面上的修改。威廉先生，这是我们林氏集团为成运项目打造的建筑方案。我们优化了结构空间，强化了结构稳定性，完全符合帝豪集团的使用标准和审美标准。非常好，我相信这是最出色的方案。我决定把这个项目交给威廉先生，请等一下。唐先生，我知道你不甘心，但是林小姐的方案已经很完美了，你不觉得吗，唐先生？方案自然是好的。既然唐总也这么认为，那就……威廉先生，林氏的方案自然是非常好，可他们是抄袭我们唐氏。什么？唐总，你说这话可有证据？随意污蔑竞争对手，可不是什么大企业该有的作风啊！
唐周，我敢这么做，就说明我留的有后手。唐总，你不能血口喷人啊！这是我和团队熬夜优化出来的结果，怎么能说是抄袭呢？王总，这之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唐总，如果是我抄袭的话，我刚才为什么要为你们争取时间呢？林小姐刚刚确实为你们说话。接下来，妈妈就该拿证据打他的脸了，戳穿他的谎言，让他无证可逃。威廉先生，您请看，这是我们唐氏集团的初始设计草图。怎么和林小姐的相似度这么高？没错，林小姐所谓的优化，不过是在我们初始版本上做了一些无关痛痒的表面修改，而核心结构完全延续。林小姐，你不会以为做了一些无关痛痒的皮毛修改就能蒙混过关了吧？未免也太天真了。而我们唐氏方案的最终版，在初始版的基础上优化了承重结构和功能分区，还增加了环保节能设计。林小姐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是巧合，建筑结构本身就有相通之处，你不能因为我们结构相似就说我抄袭啊！巧合？这是我们初始版图纸的备案记录，比你们林氏方案设计要早了1个月。除此之外，我们最终方案里面还申请了多项专利技术，而林氏的方案呢？不是，你继续说。林氏的方案里，甚至将我们初始版本的一个设计漏洞都原封不动的抄了过去。沈宁，你少在这惺惺作态，你懂什么？这些都是我们团队的专属设计。哦。大家请看这个地方，承重有计算错误，是我们初始版本未完善的地方。林小姐，难不成这样的计算错误也是你们林氏的专属设计吗？那个老东西居然敢骗我，现在害得我无法辩解，沈宁又白我一等。林氏集团竟然用抄袭的作品来竞标，试图蒙骗我们帝豪，这是对我们帝豪极大的不尊重。怎么办？如果这次拿不下项目，回去后怎么面对林松那个老东西？威廉先生，这其中一定有误会，应该是我们团队出了些差错。误会？你之前可是唐周的秘书，你走之前什么事都没有，走之后呢？你离职之后，我们偶然发现图纸有被拷贝的痕迹，没想到一切都是你早有预谋的吧？我早该想到的，他们怎么可能把我独自一人留在办公室？可我这次不能失败，抄袭简直是无稽之谈。你还有什么要狡辩？我的设计理念是新古典加现代功能融合，每一处都有完整的逻辑。林小姐，你仔细想想，主体是3段式结构，基座用这是我们团队熬夜推演的结果。唐先生，林小姐的设计很专业，看来是下了功夫。威廉先生说的对，你们就是嫉妒我。你们卡点到场本来就是势利，若不是林小姐求情，根本就没有资格参与。现在还要污蔑对手，未免也太没有格局了吧？如果非要说主体相似，那也是唐氏抄袭我。我们抄袭你？你们总吹自己的设计有多牛多牛，有本事拿出你们最终版本出来对比啊！最终版竟然也如此相像，看吧，大体没差，你们不过是拿了我的底稿，加了些无关痛痒的参数罢了。林小姐的设计更有艺术，唐总你怎么说？林小姐，我想请问一下，你们最终版本定稿是多久？3天前晚上8点，公司服务器有归档。哦。你确定是3天以前吗？我们最终稿定稿是10天前的10点，比你整整早了8天的时间。而你说的底稿，你给我怎么了？你说的底稿是我们1个月前的初始版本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做了著作权的专项登记。你们，另外，为了防止抄袭，我们还在关键线条里面镶嵌了 TS 的微型水印，需要专业的放大镜才能看得清。居然真的有！
林小姐，你敢让威廉先生仔细看看你的底稿和方案吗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林威肯定没想到爸爸妈妈会在线条里做水印，现在要被气死了。威廉先生，这些水印关联专利技术，每一个节点都有唯一编号，随时可以核准。林小姐，这些水印后期不可能添加，你的方案里面处处都有，这足以证明了你抄袭了唐氏的初始版。怎么可能？我明明检查了的。所以我当时能那么顺利的拿到，是因为这是沈宁故意替换过的。林氏窃取成果，编造谎言，诱导帝豪，完全不符合合作要求。唐氏的方案融合了新古典庄重与现代实用，还用了节能技术，抗震度达8度设防。这是我们应该为客户做的。你们对知识产权的重视、严谨的防伪措施和坦诚的态度，让我看到了大企业的担当。您过奖了，威廉先生。我宣布，承运建筑的项目正式由唐氏集团承接，我们的法务团队会对后续签约合同的。威廉先生，威廉先生，合作愉快。辛苦你了，明明。要不是你提前告诉我要留个心眼，我们今天恐怕又要在林氏栽跟头了。我们本就是夫妻啊，跟着你要一起面对的。你好，我才会好啊。唐先生、沈太太，恭喜你们！我们帝豪最看重夫妻和睦，你们的默契和信任也是我们选择唐氏的重要原因。唐总，怎么样？项目拿下了吗？唐总，对不起，是我们能力不够，你们这是中了，项目被我们拿下了。什么？真的吗？我就说我们能行。答应你们的事不会忘，带薪休假5天，怎么样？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明明，你想自己开个设计工作室吗？设计工作室？我看你今天对图纸这么了解，我觉得让你一直待在家，可能真的有点限制你的才华。可是我没做过哎。爸爸现在已经认识到妈妈在事业上的优秀了。林薇那个坏女人都知道搞事业，我妈不会要拒绝吧？念念说的对，再怎么样也不能被林薇给比下去。唐周这么对我，想必也是信任我，这也算是个好的开始，不是吗？唐周，谢谢你。行，那工作室的事我来安排 ，Lisa 和 David 可以借给你。你们有异议吗？没有。你告诉我，事情怎么会搞成这个样子？帝豪不仅取消了合作，还永久禁止与林氏往来。爸爸，都是沈宁这个小贱人害的，都是他。现在倒好，唐氏集团风生水起，那个什么沈宁居然要开个人工作室了。沈宁要开个人工作室，谁说的？谁说的？唐氏官博刚发的，说他们少夫人广招贤士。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凭什么沈宁运气能这么好？我不服！你看人家多风光无限，我们呢？因为你成了南城商圈的笑柄。这个沈宁真是阴魂不散。当初你是怎么给我保证的？说万无一失，一定能拿下皇室项目。早知道你这般没用，你会怎么样？早知道当初就不该让你插手。一个女孩就是没有儿子争气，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老东西，你还真是自私自利。林氏现在是我最后的依仗，我不能失去这个机会。爸爸，我求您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保证为林氏今日耻辱报仇，绝不会再失手。好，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这次如果再办不成，你就滚出林家，再也别回来。沈宁，这次不是你死就是我死，我一定要让你为之前的一切付出代价。这次这个民宿的动线设计要兼顾实用性和观赏性。那这个花园我们采用下沉式设计，可以，再搭配一些绿植式屏风，增加一些私密性。沈总，
如果这样设计的话，排水系统怎么处理才不会积水？可以采用重力式排水和渗透式排水相结合。沈总，该喝牛奶了。医生说孕中期要补充足够的钙。谢谢我亲爱的老公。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承运项目第1阶段验收通过了，威廉先生特意发来感谢邮件。太好啦！还有，你的工作室成立才半年就签下了5个优质项目，这比我的预期还要好。难道是团队给力啊？再说了，有唐氏集团做后盾，客户也能更信任我们。这半年来都没灵薇的音讯，不会又在憋什么坏招吧？沈总，唐总天天来查岗，我们都已经习惯了。我老婆怀着孕还这么辛苦，我当然要多盯着点。要是累着了怎么办？哪有这么娇气？沈总，墨园的项目出事了。发生什么了？有个工人死了。Lisa， 帮我联系2家最权威的媒体，我要开直播接受访谈。好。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直播访谈。近日网传沈宁工作室负责的莫言项目出现了工人死亡、工程偷工减料等问题。今天沈总特意邀请媒体和行业嘉宾现场澄清真相。欢迎各位今天的到来。关于莫言项目的谣言，我将给大家一个完整的证据，给公众一个好的交代。哼，鸿门宴啊，只有我一个人来，反正老周已经死了。今天正好让你身败名裂。沈总，别再演戏了，莫言项目工人坠亡，根本就是因为你偷工减料导致的，这是材料不达标的鉴定证明。钢筋强度、混凝土型号全都不符合国家标准。我的天，居然有实锤！沈宁看着挺靠谱，没想到这么黑心。工人死得太冤了，必须严惩。沈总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用劣质材料漠视工人生命，你这算是谋杀了吧？林小姐，你说的那个工人叫老周对吧？不管人叫什么，人已经死了，你再怎么狡辩都没有用，鉴定证明就在这里，大家都能看到。是吗？那如果我说他没有死呢？你说什么呢？那工人趴在地上，周边一滩血的照片都在网上传遍了。老周，你没死。林薇上次回家肯定被林峰教训了，他肯定要毁了妈妈，甚至想用旁人的性命和妈妈搏斗。林薇简直就是疯了呀！既然他要玩，那就玩把大的，关哪不是关啊？监狱里也是个好地方。老周，说实话吧。什么实话？你该不会和他串通好演戏要陷害我吧？我实话告诉你，所有证据我已经收集齐全，你交不交代其实也没所谓。你都收集好了，问他做什么？不过你若是包庇别人，那可就是包庇罪。你上有老下有小，你可要想清楚，值不值得去包庇别人呢？林小姐找到我，让我演坠亡，说只要我死，就给我家200万。你胡说！你一定是和他串通好了要陷害我。我有录音，只按照我说的做，200万一分不少。我去，这个林薇太恶毒了！严惩心机女。沈宁，你凭什么跟我抢？我可是气运之女，杭州本来是我，林氏也是我的，都是因为你，全都没了。齐轩，送他去警局，故意杀人罪。放开我！放开！各位朋友们，大家请看，这是我们莫言项目的材料合格报告、整改记录以及老周的诊断书。经现场核实，沈宁工作室莫言项目合规，林薇因涉嫌伪造证据、欺诈、诽谤已被逮捕。宁宁，你放心，我以后一定会更爱你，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。我相信你，念念，从今以后再也没有人再来打扰我们一家人了。